半夜睡不着，进山摘槐花和螃蟹进城摆摊卖，看能收入多少。经常打槐花拖进城里摆摊卖了。哇，刚开一点的最好甜。时间紧，任务重，赶紧摘。篮子满够了，再去抓点螃蟹一起卖。大家户外要做好安全防护，救生衣还有下水裤穿好。我去，这只螃蟹是熟了吗？怎么这么红啊？哇，好干净，好干净啊！这只螃蟹好漂亮啊！哇，好漂亮的螃蟹啊！上次抓螃蟹特别好卖，这不是在抓螃蟹，这是在捡钱呢。公的，两只 double Q， 又是一对夫妻。捡钱了，2块。哎，别夹，别夹。装不下了。公的。哇，这个漂亮哎，漂亮！我去，螃蟹大王！这个才是正儿八经的螃蟹大王！我去，我这个螃蟹有没有8厘米啊？好大呀！今晚来的是原始的，这些螃蟹都是原始螃蟹，好大呀！这么小的。好，购买回家。嘿嘿，今晚的全部收获，收拾一下经常摆摊喽。我最近用的是化妆师给我推荐的优豆粉底液，粉质很细腻，遮瑕也不错，而且不需要化妆师那种手法。看我脸上暗沉瑕疵的地方，拍2下就隐形了。看这边脸干净又有气质，这边憔悴又没有精神。这画到一半我都惊呆了，这薄薄的一层就把我的瑕疵给遮住了。看这两边效果是不是很明显？鼻子这里也没有起皮卡粉啥的，我们普通人也不需要专业的手法。果然专业的化妆师用的东西就是靠谱呀。我给这边也上上，打完底是不是感觉自带磨皮啊？但可真没开哦，斑斑点点什么都被遮住了。虽然说遮瑕力很好，但是一点都不厚重，整个妆感都很轻薄。你看，一点粉感都没有，就是这种奶油肌妆效，好喜欢呐！天呐，姐妹们，底妆画好了，果然彩妆随便画画都很有气质呢。今天化美美的妆去摆摊，生意肯定很好。出发喽 ！Hello， 槐花5块钱一斤，螃蟹10块钱一斤，快来盘，快来选喽！对，这个比较好，可以煎鸡蛋、烫火锅、打汤、蒸来吃都可以。槐花晒干了吃啊。哦，4块螃蟹，土螃蟹那个是个人做的，野生的。你看那个螃蟹好大嘛，昨天晚上才做的。你们2个做得到，我净做些小活。我是找那种卡卡，就是没人气的地方，好难走的那种地方才有。还都是清水螃蟹，多么安逸，19块6，10块啊，10。土螃蟹对的，不盖的，4块6，24块钱嘛。好，打汤啊，炒来去煎鸡蛋，那个切得好哦，那个切的啊。这个大姐说她要清蒸来吃。10块2对4块10块，给我。那个1斤多，哎，2块钱，好，过了。好，回去炒鸡蛋嘛啊。煎蛋啊，喜欢呐，蒸来切都有一个都是好的。我吃哪个？槐花还挺好卖的，20斤槐花一下都卖完了，大家都喜欢吃土货。多少钱一斤？毛线4块钱一斤，现在这个全部买了只要8块。14块4，14块钱。姐妹们，我觉得咱们女生啊，真的要打扮自己。我感觉今天一化妆啊，整个人都变得自信了，而且一天了，这个底妆都很牢固，带妆好几个小时了，底妆依旧很完整，鼻翼呢也没有卡粉。你们看我今天跟之前的对比，都不像是一个年龄段的人。等我的粉底液到了，我要天天化妆。统计一下今日的收入，垃圾要清走，今日收入128元，又是好开心的一天了，回家了。